心哦。这个现在有特价吗？有，现在第二件有8折。对，好。在零售业担任大夜班收银员的贝娜，原本只要在收银台结账打包，但疫情爆发以来，公司将原本兼职工的清洁工作改由同仁分担，却完全没有帮同仁调薪或者是提供任何津贴，反而表示疫情业绩不佳，裁撤人员，因此多数同事都只能选择忍耐。还有在小型安亲班担任客服老师的 Cindy， 则是被公司要求接手留职停薪同事负责的学生，代班学生从12位变成20位，工作量瞬间倍增。因为我在一开始进公司的时候，然后他们是有明文的跟我们讲说，哦，我们是收银员的话，我们就是只负责收银的部分，其他的就是不会去做餐馆啊，或者其他的。其他的工作就是非常单纯的收银，但是就是在就是疫情爆发之后，那现在公司是把所有的 PT 那全部都砍班，然后所以现在就是 PT 就是整个没班，然后还有我们的清洁工也是现在也都没班了。所以甚至到我们连保全都没有班，所以我们就是入口处可能就是都是由我们自己收银的可能要调动时间去站，然后就是不仅就是像我是大夜班嘛，那可能就是晚上有遇到什么的话，我们也没有任何的就是保护。对，那清洁的部分我们也是就是整间公司就变成我们要清，然后垃圾我们要倒，然后也没有，因为可能 PT 比较弹性，可能可以就是帮忙支援餐馆或是支援我们，现在就没有，我们就是要互相支援。他就是说，哦，你们现在就是要多学习啊，所以可能就是用这个说，所以你们要去餐馆那边，然后其他的部门多多学习啊，这样子。薪水没有多，对，就是因为就是。公司也说了，就是因为现在这种情况，那公司也是赤字，所以我们就可能共提时间吧，然后就是薪水当然也是就是没有多这样子。疫情差不多4月中开始变严重嘛，然后到就是因为这段时间我们就是采全线上，然后后来中间就是刚好有同事的女儿就确诊，所以变成我们的工作量有转移到身上，所以到最明显的时候就是5月份的时候开始，就是没有办法按照正常的上下班时间，就变成说我们线上跟实体都并行。对，然后就是因为同事的部分那边有请假，因为他的小孩子确诊，所以变成他原本带的学生的全部的那个人数就会转接到我跟其他的同事的身上，所以就是进而就是影响到我们原本的工作量这样子。对，这也是因为疫情突然变严重加剧的影响之下，然后而造成的原因。薪水的部分，因为我有跟老板反映过，因为其实我们回归实体的话，如果人数有增加的话，其实是可以这部分是可以谈薪水，可是因为老板这边给的理由是说，因为没有耽误到太多的我的上班时间，所以但其实实际上有，但他也不会知道，因为我们是责任制的。对，所以其实有，我们在下班在上完线，虽然线上课的时间没有像实体课那么长，但是其实在下课完之后的时间就是我们要处理跟家长端啊或学生端，我们还有部分有进实体的小朋友，其实这部分可能是他比较没有那么透彻了解。国内经济受到疫情以及俄乌战争、通膨压力等影响，根据人力银行调查显示，有将近50%上班族担心放无薪假，其次则是担心工作量加重或担心被裁员减薪。劳动部在发布的这个无薪假调查之中，其实跟上一期比较之下呢，明显是减少了110家。照理来说，大家应该是比较不害怕。但是因为我们国人的自主防疫观念蛮高的，所以有减少外出用餐或者是外出住宿，所以相对的这个餐饮还有住宿业，我们发现说呢，他们比起上一期反倒是不减反增，来到3100多人哦。那这无薪假的状况也是从今年度到现在来说可以是最高峰，所以这个餐饮业相对来说他们还是比较担心会被放无薪假的。
看到说有很多的这个上班族，因为他们的同事可能有确诊的情况，又或者是他们的同事的家人有确诊，他们可能要请这个防疫照顾假回去照顾家人，所以大家也很担心说呢，这个工作量会有加重的情况。那当然也有人担心说自己会不会被裁员，因为在这个主计总处也有公布这个 GDP 在今年已经下调了这个预测值，下调了 0.51 哦，所以是不是可以保四，这也让很多上班族非常的害怕。那当然能不能加薪也是一大重点，甚至还有第五怕，有很多人呢本来预期在今年可能会想要去做一个转职的动作，但是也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现在这个转职的想法就暂缓了，这也是对上班族呢有相对来说比较大的影响。好，那我们知道说这一次的疫情呢，其实上班族呢总共是有五怕哦。第一怕呢就是害怕会遇到无薪假，因为这一次的餐饮业、住宿业，他们相对来说还是有一些减班的部分。那另外呢，他们的无薪假人数也来到今年以来的新高。那再来呢，有人怕被裁员，还有人呢是害怕说呢会不会因此没有办法调整薪资。那当然也有人怕工作量变重，因为有很多的同仁可能确诊了，所以他的工作量都压到他的身上。那当然还有人在今年度可能想要转职，就因为这一波疫情来影响他的转职的动作。黄若薇表示，国内疫情持续，民众自发性减少社交接触，因而冲击零售、餐饮及旅游等经济活动。根据劳动部统计，住宿餐饮业无薪假的实施人数逆势增加，来到3152人，创下今年以来新高，使得住宿餐饮业再度成为无薪假的重灾区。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